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When repetitive tasks feel tiring, take a moment to offer each task to God as an offering of love. Hi, and welcome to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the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Today's reading is titled, Knocking Down Pins, and it was written by Lisa Samra. I was intrigued when I noticed a tattoo of a bowling ball knocking down pins on my friend Aaron's ankle. Aaron was inspired to get this unique tattoo after listening to Sarah Grove's song, Setting Up the Pins. The clever lyrics encourage listeners to find joy in the repetitive, routine tasks that sometimes feel as pointless as manually setting up bowling pins over and over again, only to have someone knock them down. Laundry, cooking, mowing the lawn, life seems full of tasks that, once completed, have to be done again and again. This isn't a new struggle, but an old frustration, one wrestled with in the Old Testament book of Ecclesiastes. The book opens with the writer complaining about the endless cycles of daily human life is futile, even meaningless, because what has been will be again. What has been done will be done again. Yet, like my friend, the writer was able to regain a sense of joy and meaning by remembering our ultimate fulfillment comes as we fear or have reverence for God and keep His commandments. There's comfort in knowing that God values even the ordinary, seemingly mundane aspects of life and will reward our faithfulness. What are the pins you're continually setting up? In those times when repetitive tasks begin to feel tiring, may we take a moment to offer each task to God as an offering of love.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Ecclesiastes chapter 1, verses 3 through 11. What do people gain from all their labors at which they toil under the sun? Generations come and generations go, but the earth remains forever. The sun rises and the sun sets and hurries back to where it rises. The wind blows to the south and turns to the north. Round and round it goes, ever returning on its course. All streams flow into the sea, yet the sea is never full. To the place the streams come from, there they return again. All things are wearisome, more than one can say. The eye never has enough of seeing, nor the ear its fill of hearing. What has been will be again. What has been done will be done again. There is nothing new under the sun. Is there anything of which one can say, Look, this is something new? It was here already, long ago. It was here before our time. No one remembers the former generations, and even those yet to come will not be remembered by those who follow them. Let's pray. Lord, daily mundane tasks are often frustrating and feel meaningless. When we feel discouraged by mindless but necessary activities, remind us to instead give those to you as an offering of love and know that you will bless our faithfulness. Thank you for loving us so much that you even care about this aspect of our lives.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旧约的传道书第一章的3到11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
打倒球瓶，打倒球瓶。朋友艾琳的脚踝上有个保龄球击倒球瓶的刺青，令我感到好奇。艾琳说，她这刺青的灵感是来自莎拉·格洛夫斯的一首歌，这首歌俏皮的歌词鼓励人从重复的日常生活中找到乐趣，因这些事常让人觉得很没意义，就像是一次又一次把保龄球瓶摆好，只为了把这些球瓶打倒而已。洗衣、打扫、煮饭、处理垃圾，生活中充满了这些杂物，就算完成了，也还得继续的一做再做。这不是现代人才会碰到的难处，而是自古以来就有的困境。旧约圣经传道书就提到，人在这困境中苦苦挣扎。作者一开始就抱怨说，日常生活无止境的循环，空虚且毫无益处，因为已有的事后必再有，已行的事后必再行。然而传道书的作者因敬畏神，谨守他的诫命，重新得着喜乐和生命的意义。我的朋友也是如此。令人欣慰的是，上帝珍视我们生活中的各种事物，甚至单调乏味的服饰。我们的忠心必得着上帝的奖赏。你生活中必须一再摆好的球瓶是什么呢？当这些重复单调的事物让我们感到倦怠的时候，愿我们能花一点时间将大小事物都献给神，让我们因着爱的激励为他而做。我们要感谢我们的天父，感谢神看重我们生活中平凡无奇的事物，求神帮助我们在今天所面对的各项事物中得着喜乐。日常单调的事物，上帝仍然看重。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传道书第一章的3-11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打倒球瓶。圣经说，人一切的劳碌，就是他在日光之下的劳碌，有什么益处呢？一代过去，一代又来，地却永远长存，日头出来，日头落下，即归所出之地，风往南刮，又向北转，不住的旋转，而且返回转行原道。江河都往海里流，海却不满，江河从何处流，人归还何处，万事令人厌烦，人不能说尽，眼看看不饱，耳听听不足，已有的事后必再有，已行的事后必再行，日光之下并无新事，岂有一件事人能指着说这是新的？哪知在我们以前的世代早已有了，已过的世代无人纪念，将来的世代后来的人也不纪念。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
传道书，我们要感谢主赐给我们传道书。这本书的书名希伯来文的意思是聚会的召集人，或者是在聚会当中讲道的人。至于这本书的作者，很明显的他告诉我们是他在耶路撒冷作王，是大卫的儿子，那就是所罗门了。所罗门在旧约圣经里一共写了三卷书，一般的圣经学者公认所罗门王在他年轻充满爱的活力时写了雅歌书，就是歌中之歌，中年的时候呢，累积了人生的经历和智慧的时候写了箴言。那传道书是他晚年从堕落跌倒中悔悟之后所写的。所罗门虽然是曾经跌倒过，可是我们从传道书可以看到这一位老年人，他到了年老的时候仍然持有过人的智慧。因为从这卷书里我们可以发现，他所强调的智慧的根基就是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所以所罗门所写的这一卷传道书并不是凭着自己的想象随意解说，也不是出于个人的利益可以任意操纵。我们乃是跟着所罗门一起来到这位至高者的至圣之处，与他面对面。我们会发现神对于我们人世间那些个琐琐碎碎的小事，或者是我们那些个空话无边无际的随便乱说的话，神并不在乎，甚至我们行礼如仪的供奉，我们的神都毫无兴趣。但重点是所罗门告诉我们，就在传道书第五章的第二节说，你在神面前不可冒失开口，也不可心急发言，因为神在天上，你在地下，所以你的言语要寡少。这一位传道先生，这一位以色列的王，借着这卷书告诉我们，其实这个世界上生命呢并没有什么基本的改变，他的思想实在是与众不同啊。所以他能够经过这么长久的时间，他是生在主耶稣降生之前900多年的人物，但他的思想他的言论依然能够卓然而立。这一卷书的精彩之处就是，当我们初读的时候和我们后来再读它，我们会发现越读越精彩，越读越能够解决生命本身的问题。如果我们从日光之下，就是与神无关的角度来观察，我们会发现我们所置身的世界根本是一团混乱，没有意义，没有进展，没有智慧，也没有喜乐。这些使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过一个幸福的生活。同时还有一个最可怕的阴影，就是人们到了最后都没有办法避免一个悲剧，那就是死亡。因此我们可以从所罗门的言辞里面看到他在批判这些世俗主义。无论世俗主义强调的是没有神，或者是就算有神我也可以不在乎神，他也特别的推荐另外一种人生观，就是以神为中心的人生观，也就是他所说的日光之上的人生观。所罗门是以色列人，他仅仅是向以色列人提出这个问题吗？应当不是的，他是向每一位和以色列人的信仰不同的人提出相同的问题，就是你明白你的人生观会导致什么样的结果吗？所罗门告诉我们，我们的生命并不仅仅是日光之下的一切活动而已。我们若是对于这一位可靠的神真有信心的话，我们就不会有悲观的想法。否则，我们在人世间，我们实在找不到生存的意义，生命的满足。在我们今天所攻读的这一段经文里，我们看到传道者所罗门，他让我们看到的是一个悲观主义的可怕。然后我们可以从后来的经文里看到他向我们指出从神而来的生命。首先所罗门告诉我们一些个基本的事实，来帮助人们不要对日光之下就是世俗的人生观再持有幻想的信心。
它让我们看见在日光之下，世俗人他们对于生命的感觉是虚空，同时人也受到这些思想的影响，人生真是无法摆脱这种充满了问题的世界。当我们读这一段经文的时候，我们觉得所罗门是不是一个悲观主义者呢？其实不是，他仅仅是告诉我们一个世俗主义者他们的观点。但是所罗门这位传道者，他告诉我们，虽然这些是事实，日光之下无形事，现在所要做的事以前已经做过了，现在所做的事后来的人也会做，虽然大家都绞尽了脑汁啊，用尽了生命之力来为这些事情努力，可是无人纪念。他说的是事实哦。我们今天也经历过许多伟大的事情，许多伟大的人，很多人现在都忙得没有时间去纪念他们。然而所罗门所说的生命啊，他不仅仅是讲到属地的，还有属天的。在地上，因为真的是虚空的虚空，所有的成就都像云彩一样的很快的就烟消云散，人也是很快的就到了尽头，并且是一去不复返。所以这个世界日光之下的事，很多事真是不可靠，也是很脆弱的。不只是事情是这样，人也是一样，削尖了头钻来钻去，最后还是没有果效，成为徒然。日光之下一切的努力，最后它不会带来永恒的满足。就算是有了最大的成就，带来了最大的喜乐，也很快的变成如飞而去。我们读圣经的人一定会注意到，虚空的人类在活动当中有几个特色，这也是所罗门所提到的。譬如说喜乐、挫折，还有智慧人和愚昧人的命运，还有就是劳碌人与懒惰人的命运。从他的经验看来，这个地上的所有一切整体来看都是浮在虚空之下。这一句浮在虚空之下，在新约的使徒保罗所写的罗马书第八章的二十节也引用了这句话，浮在虚空之下，看来真是相当的悲观。但是后来我们看见所罗门在传道书里，他慢慢的引导我们的眼睛啊，不看日光之下，而是改变了我们的视野，帮助我们去看日光之上，那就是神。当我们改变了自己的视野，改变了自己的看法，我们的信心也改变了。以前是相当悲观的，现在因信心而有说不出来的喜乐。虽然环境可能不会改变，而我们的身体，我们的外体会改变，是一天呢，不是心思一天呢，一天比一天毁坏，可是里面的生命却是一天比一天新。使徒保罗写信给哥林多的教会里，他就提醒哥林多教会，我们顾念的是什么？保罗说，原来我们不是顾念所见的，乃是顾念所不见的，因为所见的是暂时的，所不见的是永远的。我们人天天的生活，严格说来是活在所能见到的环境还有感觉里。我们人的工作感官所能够感受到一切属地属物质的事物，这些都是可见的，是日光之下的。可是我们见不到的，就好比我们的信心，还有一切属天的属灵的事物。保罗特别指的是我们内心的更新，还有我们将来所要得到的荣耀。因为所见的日光之下所要经历的是暂时的，就算是我们为着信仰的缘故我们要受到苦楚，保罗说那也不过都是暂时的，一切属天的还有属灵的事物却要永远长存。这也是所罗门在第四节告诉我们，一代过去一代又来，地却永远长存。这个地指的当然是日光之下，这日光之下虚空的问题真是永无止境。如果没有神的话，我们会看见太阳周而复始的运行，就像风循着路线在旋转一样的，人也是一代又来一代又去，就像这个风循着路线旋转，却是毫无目的。也像所罗门说的，
江河流入海洋，却永无填满之日。但是如果我们看见神，又认识神了，我们就看见这个天地万物不是漫无目的，这个天地万物它的被造都是向神发出赞美，这个宇宙是属神的，云啊、风暴啊、雷啊、闪电啊，都在神的控制之中，甚至人类、动物和植物，全看神是不是赐予，神赐予的我们就能够繁盛，否则就要枯萎。从圣经里我们也看见神为海洋立了界限，为春夏秋冬定制了节令，正如圣经所说的，这个日头是管白昼，月亮就管夜晚，而且我们的神按着数目引出众星。所以传道者所罗门说，如果我们把神放在一边的话，就是不理神，那么我们就看不见这个宇宙是在反映神的荣耀，反而这个宇宙成了我们的困局。真是一代又来一代又去，今天做的事人家以前已经做过了，今天做的事将来也有人做，可能做得比我们更好，不过结局都是一样，就是无人纪念。而且这些事情也令人疲惫不堪，就是尽管万物还有人活动到一个地步，使大家都完全没有力量了，精疲力竭了，可惜的是这些事，这些所谓的成就荣耀，永远没有办法让世人得到任何持久的满足。就像我们今天若是没有认识神，在夜深人静或者是自己一个人在回想的时候，我们在情绪上和心理上真的有得满足吗？这个饱足就是满足，这就是所罗门在这卷书里借着不同的箴言、不同的例子让我们知道，千万不要把神，这位创造我们的神放在一边，否则呢，我们今生的生命，就是日光之下的生命，就不可能有什么新事了。弟兄姐妹，只有我们的神能够赐给我们新的事情、新的歌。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感谢你赐给我们心明，你说人在基督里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一切都变成新的了，过去的世代无人纪念，但是我们的名在你的里面却蒙你纪念，蒙你爱护，蒙你保守。主啊，感谢你为我们预备了永远的基业，也感谢你让我们可以和你一同作王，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神永远与我们同在，日光之下虽然无新事，可是在基督里却是新造的人，感谢主赐给我们生命、气息还有永远的盼望，主必赐福，主必天天加力量给我们。我们下次节目时间空中再会了。Grace, glorious grace,grace at the cross, you called it finished. Grace, wonderful grace, grace, wonderful grace at the cross.
all of my sin is covered, covered, covered by your grace. Oh, covered, covered, covered by your grace. Grace, beautiful grace. Grace, beautiful grace. At the cross, love everlasting. Cover.
Thank you.